我来看这只帕拉梅拉3.6的吼，这台就是有漏水吼，漏水咱主要就是要换这咱像正厂的出道吼，就是11号这条吼，这条是上条换的吼。这一条吼，过来就是节温器吼，节温器吼，这只吼拄是这插头啊，我拍条光的。哦，插头啊，这周围哦，才咧漏水。我等下先用风枪吼甲抓掉，伊这就是有微裂缝啦，吼，就是为这位咧漏，我安尼照光，哦，我安尼照光，我这水甲抓掉，水甲喷掉，打光一下。反正水就搁为遮渗漏，因为我即摆吼有加压，哦这边我有甲加压，看到这漏水的部分吼，就是有咧漏啦，足慢的安尼，安尼搁一条走出来咯。就是拆开的时，咱就是水泵浦、节温器，这水管，拢同齐甲换换，顺续做这进气系统的核桃砂。安尼我即摆这普利盘甲这水泵浦这拢已经拆开啊，过来就是这节温器伊这就是电子的电子的节温器，这就是这只咱看到的这位这位咧漏安尼，这拆开电子的水壶的总成。过来内底这乌輪啦这拢总有5条咱这共款嘛要拆开，就是拢做一解甲换掉安尼。因为你这边若做一解晓开就是所有的电池拢甲做的连工就先咧拆安尼。顶头我这链条解甲加盖拢拆开啊下骹咱为下骹先看好啊。伊这就是石龟的挡板碎裂啦伊这佫有下骹佫有这鼓伊这较早修理的时阵就是侧盖迄侧盖拢有共拍鼓拍足够的鼓我即摆看到这，这连规个拢是迄落，这伊拢去网冻掉的咯。来换这个角度，这网拢已经有卡足侪垃圾包括迄个石龟链板石龟链板的迄个符顶头嘛有落去，我这拆开的时候有看到。到先我这要拆开这包括欧油碰布啦，欧油碰布的部分嘛要同齐解决因为这伊就是若走高速的时阵就是油压这个系统伊就是会出现故障安尼。我等下车放落来咱来看一下面顶的状况。咱即摆位顶头看来伊这足侪所在就是像这鼓像这鼓这拢落落去油底个骹，真济啦，像这鼓拢拍过头去主要是这链板，这链板已经走位去这边破掉这边这碎裂就是这直接就看到这铝，因为这是阿鲁米搁包一个链板伊这算位移去所以讲咱即摆就是要将这链条啦、滑板这拢同齐规组甲换掉安尼。这为了这就是需要这特殊工具专用的工具来甲4支凸轮轴来甲校正甲固定位安尼。安尼咱即摆进行的阶段就是规个拢已经晓开除了这进气链轮这无换，这较早捌换过咯。跳落来就是这堆
哦，这个是最主因啦，伊这已经剥离啊，吼，伊就是已经吹去啊，哦这，哦伊就会造成这段的链条吼松动啊咧，发车的时阵就是有声。啊，伊这规组的套装包含乌油碰扑的张力器组吼，啊，迄个链条，啊这是主链条。哦，换的套装就是安尼，规个搭配拢有。咱即摆规个拢已经做成煞吼，咱即摆就是发动吼，水的部分，互伊有一个循环啊咧，吼，即摆水温的部分，看一下，即摆是90度吼，即摆灯咧不发，咱用路费吼，先看一下这。有故障码的部分无，当然再要插诊断电脑，故障码处理，读取当前，即摆是无故障码因为等下要量测机油，咱用431来量一下这机油量，因为我即摆机油油位，来我镜头瞧这。机油油位，来往下。即摆无法提供油位信息，所以讲咱插诊断电脑直接看较紧。